在保育员的追赶和带领之下，这群侏儒山羊奋力地往前跑，他们可是身负重任，总共要跑40,075公里，相对于是环绕地球一圈的总长。他们这么做是因为他们参加了一个募款活动，要筹募款项来保护那些濒临灭绝的动物，而且这项为期一个月的活动还欢迎民众一起来陪跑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大爱夜安。